偷西涨水别比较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露西。今天简单跟大伙说个事儿，就是什么事儿呢？咱说别老拿我跟你比啊，你老喝那么多，老喝那么多，我跟你能一样吗？兄弟，我多胖啊，我110公斤。咱说110公斤，那5公斤长得算多吗？你别老拿你跟我比啊，咱们有个体差异。再说了，你天天看我喝水，你受了吗？你受了吗？哥们儿，我天天我就是干，我哐哐我就是喝。吃饭了？干？吃饭？不吃了。你记住，我饭可以不吃，水我必须，我就是喝。吃饭了，兄弟，我吃饭了。晚点，开饭，开饭，吃吃吃。